于女士今年29岁，5月份她通过社交平台了解到杭州一家叫爱度的婚介公司，5月18号上门进行了咨询。并没有说想要在这里消费，因为我一开始就决定只是先了解一下嘛，因为这个事情我不太就没有接触过，我也是第一次接触这种，就是这种做他们这种做红娘的，我也感觉不知道靠不靠谱，所以我只是想先来了解的。于女士提供了一份高端情感服务合同，服务费用26800元，服务内容是公司为于女士提供介绍人选不少于4人次，合同是5月18号签的。于女士说第二天她就提出解除合同。第二天我很认真的看了一下，很认真的研究了一下他的那个合同，并没有就是没有保障我的任何那个，他只是说给我介绍4个人这样子。那如果他随便给我介绍就是说他的服务结束，那我不是就那不就是那个啥了吗？于女士告诉记者，其实5月18号签合同的时候自己就不太情愿。我一开始就没有想花这个钱，是因为他一直不让我走，我才没有办法，我才花的这个钱。他不是说很强制的手段不让我走，就是又一直就是以游说的方式就跟我说话，然后一直就是跟我说这个说那个，然后就你有没有说过你要走了，我回去再考虑？有。那你有没有直接起身就走？我想过，然后他就是要跟我说再聊一下这样。我本来是我说我去个洗手间，然后我上完洗手间我就直接走了。刚开始跟我聊天那个男生他一直守在外面，然后跟我说再聊一下这种，反正当时我就没有走。于女士说提出全额退费后，杭州爱度佳偶信息技术有限公司方面表示要按合同扣除30%的违约金，她没有接受。采访时一位工作人员接受了采访，但她表示不方便露面。销售的这个方式有没有什么问题？目前我这边调查出来暂时是没有发现就像她所说的这种强制性的或者是不让她走的这种行为。然后他说没有，就是对他4个人的情况进行约束。首先他上面写的是不少于4个人啊，然后其次的话呢，是我们任何的一个匹配和约见，肯定的话呢都是属于双方都看过彼此的一个资料卡，就双方都可以的一个状态下，我们才能够去做一个约会。这名工作人员介绍，于女士提出退费后，公司多次联系沟通，想协商违约金的比例，于女士坚持全额退款，现场双方依旧未能达成一致。于女士表示会考虑走法律途径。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